100块钱吧。嗯，总想对你倾诉，我对生活是多么热爱。勤劳勇敢的中国人，一起奋发走进新时代。啊，我们一起奋发走进新时代。我们唱着东方红，当家作主站起来。我们唱着春天的故事，改革开放富起来。去往开来的领路人，带领我们走进那新时代。高举旗帜，要不要给您找个小妞乐呵一下呢？正在为您搜索附近不正规的。